放鸽子了啊，放鸽子。现在的话还好啊，现在的话已经没那么多了啊，不会那么黑了啊，亮起来了啊。这个时候的话，太阳都快出山了。这一群种鸽在这里哦，刚好这5个小青年飞回来了啊。这5个小的青年刚才飞远去了啊，现在已经飞回来了。妈的，马上被带下来了！你看，这个雨越下越大了啊，鸽子也都已经落下来了啊，落下来了。收了，下来再下。鸽子下来了，喂食了啊，准备收了啊，收了啊，收了，那鸽子收了啊，现在在下着雨啊。进来了啊，都进来了。我身旁，來讓我講一聲 I love you。冷雨悄悄停吧，天真的心因為你，哪管多風雨天，仍和你一起，告訴你我其實多麼的想。我真的愛着你。家里停电了啊，只能上来看鸽子加飞了。这是喂饱之后啊，有力气飞了啊，飞远去，飞挺高啊，飞挺高。一生只愛你一人，願意痴心為你等，就在雨夜。这个干饱了之后，吃完食之后有力气了，这个是真的啊。喂完食之后的话，明显飞得可以啊。看这个几个小的飞到那边去了啊，还在飞啊。看我这个老的已经想下来了。今天家里面这里啊停电了啊，然后。用不了电就很热，上来楼上吹风啊！现在挺有风的，太阳也没出来，被挡住了。然后看鸽子加飞啊，看鸽子加飞。刚才是7个嘛，7个啊，现在把老的也赶出去了啊，老的。看有的想落下来了，我操，花头的，我操！其他还在飞啊，太屌了，太屌了啊！我为了看鸽子加飞，然后把全部鸽子都放出来了啊。能加飞的、开过家的、认识家的都放出来，种鸽啊什么之类的啊。然后现在已经在霸占位置了啊。这是服了这个羊儿藤的啊，老6啊。看上面那只母的一直在为它争取那个窝啊，它在下面勾引别人。我操！刚才飞出去明明是7只的啊，现在回来只有6只，然后发现少了一个那个带着红色电子环的那个小鸽子啊，就是最近的小鸽子，今年的。啊，等下看有没有回来吧。剩下一个小鸽子啊，刚才跟人家合群，估计被带远了，然后回不来啊，只能靠它慢慢摸索，看能不能回来吧啊，要不然就是被抓了啊，就是跟这个差不多同时期大的那个带红色电子环的那个嘛啊，好吧，反正现在没回啊，没回。